富婆又来逼我要三胎了，我又来报仇了。本来你吃沙发的事我都已经不想再管了，在昨天直播的时候粉丝都看不下去了，所以他们给我出了一套题。你一万，低于一万我不玩。说一万，今天你要能赢我直接给你转两万。但是答错一题我不只要三胎，我还要四胎。答题开始，这句话怎么读啊？不会了吧。这幅画画了个画画画的好的人，是这样读吗？你肯定是蒙的，这个你再给我读。我有个小本本，本本本来很干净。啊，这个我乐乐啥了，我乐乐你乐乐的还乐乐啥了，别乐乐了。这个用毒蛇毒毒毒蛇，会毒死蛇吗？早上早点点早点，早点早上早点吃。最后一点你要答对了，我就离家出走。奏一月乐一乐，一月乐月月乐，一月不乐月月不乐，对吗？真是笑死人了，就这样的题还敢给我斗，下次直接把零花钱转给我得了。我说咱俩不登对，注定没法一块睡。你等着吧，你这样我回你。不如我做兄来你做妹。我说生活本就累，别再干嘛。能不能你先把零花钱转给我再走？